我爱夏天，因为我的家乡四季如夏，夏天有家的感觉。我想，我更爱夏天了，因为今年的夏天，我遇见了他。这是我第二次遇见他，依旧是夏天，而他依旧低着头。究竟电话里有什么吸引着他？我总是忍不住想象他微笑的样子。我在等我们眼神交错。我很常看见他，但也不常看见他。他和许许多多的人一样，总是低着头。我时常在想，我们很幸福，生在五光十色的网络年代，但我们也很不幸，从此被囚禁在小小的荧幕里。真实的世界，却因为我们的漠不关心而空白一片。原来他快要离开学校了，不行，我不要错过。Stay.